诸法等性本机法界中，自现圆满三生有五灵，一藏本来护主龙心八七性无垢光尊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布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现在我们继续讲弥勒菩萨所造的大乘专经论。大乘专经论呢分了24品，是得通过无上五义的方式进行开显。无上五义当中呢，讲到所安立、分别所知、所思维、不可思议和圆成正德。那么这个五个方面可以说前4个科判通过总说菩萨道呢，已经做了宣讲了。那么现在正在讲这个如何现证大菩提的真实修法。那么在这个呢，分了可以说它的这个加行和正行。加行呢，通过明信品、求法品、弘法品、修法品、教授品。那么这5品呢做了观察。现在呢正在讲这个正行。正行呢可以说是也分了6个方面。首先是讲这个一切修法的这个方便业伴品，然后呢再宣讲通过方便所摄持的这个度摄品，然后再宣讲这个公益无量品和这个觉分品。觉分品讲完之后呢，讲功德品和行住品、究竟品。那么通过6个方面呢进行观察。现在呢第1个方面已经讲完了。也就是说，菩萨应该通过这个无厌然后呢断除一切这个小乘作意，才能体空的智慧摄持一切所有的修法。那么只有这样的话，才可以使菩萨的修行呢进一步的增上。那么讲完这个之后呢，现在就在讲方便所摄持的这个度摄品，也就是说通过3种方便摄持6度和4摄的修法。那么虽然在这个6度它本身的分类当中，或者它本体当中呢，也有这些无厌或者说也有这样一种三轮体空和这样一种断除小乘作意。但是呢应该知道这个方便品所讲的3种说法，它是便于一切这个行持的。因此说呢，在这个6度和4摄品当中呢，也是要应该要理解呢，必须要有这个3种方便的摄持。那么在这个度摄品当中呢，又分了这个3个方面。首先呢，侧重于这个圆满自利的是6度的修法。第2个方面侧重于利他呢是这个4摄的修法，然后呢2者的摄意。那么这个3个科判当中呢，现在正在讲第1个主要是菩萨自相续成熟的6度。那么这个呢可以说是又分了这个2个方面，一个是略说，一个是广说。可以说呢，现在正在讲广说。按照这个略说的次第呢，分了10个方面进行观察。10个方面呢，现在我们正在讲第9个科判就是说在讲这个6度的功德。那么行持6度有什么样的功德呢？在这个地方当中呢进行了观察。也就是说，我们首先对这个6度的功德升起一个定见，然后呢对6度的修法容易升起一种欢喜心。现在呢，主要的这个在宋词当中呢，可以说是科判当中所设的6度的这样一种这个功德已经讲完。现在说这个在这个复次再重新宣讲这个6度的功德呢，又分了4个方面。这个方面呢，就第1个呢，主要是讲到菩萨6度尤为超胜方面；第2个是宣说殊胜至相的方面；第3个方面呢，是指赞叹布施举例宣说的方面；第4个呢，就是讲这个比如说精进方面。然后有这个4个科判，4个科判当中呢，第1个可以说是这个它的尤为超胜呢，通过6度各自进行了开显，不管是世间的修法也好，还是这个小乘的修法也好，都没办法和菩萨的6度相比。所以说菩萨的6度尤为超胜的。然后呢，再通过8种殊胜的相，再开显这个菩萨的6度殊胜。那么现在呢，在讲第3个科判，赞叹布施举例宣说。赞叹布施举例宣说呢，那么可以说是前面已经讲到了菩萨他自己为了这个一个众生得到利益呢，他可以忍受多劫当中贫穷的痛苦。何况说是这个布施一个有情，另一个有情得到利益，通过法尔缘起利，绝对会在多劫当中获得安乐，绝对是会这个利加布施的。那么第2个方面呢，就讲到了这个乞丐或者一乞者呢，他向菩萨祈求一切的这个所欲，菩萨呢全部一一满足。那么这些乞者是为了可以说身心得到这个保养。那么就是说菩萨呢百种施，把自己的身体的上百次的可以说是布施给他们。也就是说呢，求者他是为了身体，而菩萨呢是把身体等等做布施，2者呢有很大的差别，主要是说明了菩萨大悲心增上的。那么今天开始继续宣讲，舍身尚不苦，何况于财物？除是喜得故，其苦是无上。那么在这个颂词当中呢，讲到了这个舍身尚不苦。那么一方面呢，可以说承接上面一个颂词，菩萨可以说是为了利益众生把自己的身体完全可以布施。
那么如果在布施身体的时候呢，尚不觉得这个痛苦，何况于财物呢？那么在这个布施其余财物的时候呢，更加没有痛苦了。那么死生尚不苦，一方面是菩萨他身体呢没有痛苦，一方面是心没有痛苦。那么这个在入中论当中或者在入行论当中呢做了很多观察的。一方面呢，菩萨这个诸地菩萨在布施身体的时候呢，就犹如这个砍树一样，没有丝毫感觉的。就是说砍无情物的时候呢，这个树根本没有什么疼痛的感觉。所以说菩萨在布施身体的时候呢，丝毫没有这个身体方面疼痛的感觉。第二个方面呢，菩萨的心根本是不痛苦的菩萨的心呢，我安住在大悲心当中，或安住在一种欢喜的状态，所以说他的心呢，就是这个根本不会痛苦。一个方面是因为菩萨他已经现证了这个法性空性这个方面呢，所以说他有这个空性的功德的缘故呢，不会受痛苦。第二个方面呢，是在一个无数劫当中再串系的布施，所以说呢，这个时候呢，布施身体就像布施蔬菜一样，根本没有丝毫的困难。从这个侧面来讲呢，也可以说是这个没有痛苦的。那么如果连布施身体没有痛苦了，何况于财物呢？那么把自己其他的这些这个身外之物对众生做一个布施也是绝对没有丝毫的这个困难的。那么在菩萨很多在讲菩萨布施的时候，很多时候提到这些布施妻儿等等。那布施妻儿呢，有些时候学者在学习的时候呢，他就会执着那么布施妻儿肯定不行的，那可能别人肯定不愿意让你布施给别人的。所以说呢，这些菩萨为什么把自己的妻子儿子也能够布施呢？现在可以说他们一方面安住就是现在男女平等呢，或者现在的话一切都是这个有一种这个权利的，所以说为什么要把别人布施了？这个方面很多时候是在菩萨因地的时候，或者在讲这个有些时候呢是安住在古代的时候，或者说特定的时间环境下面，这些妻子儿女一方面是这个菩萨他自己所拥有的像财物一样的这样一种体性，还有一些时候呢，菩萨他就说是为了求菩萨道，或者说这些妻子儿子同居的情况下呢做了布施的。因为现在能不能布施妻儿呢？现在应该就是说按照这些实际的情况吧，如果布施别人把你告了，这个方面也可能不是特别的这个方便的，所以说呢要看这样一种这个情况而定的。那么以前的话是有这样一种这个特殊的例子，或者说是他布施之后呢不会使妻儿产生痛苦，或就是说是绝对大家的公认这个妻儿就是他菩萨的本人的这个财物一样的可以布施的，这个方面就可以这样安利的。所以说呢，以前我们在学的时候呢，不断有这些道友呢在提这些问题，怎么能够说菩萨就能够把这些妻儿随随便便就布施了呢？实际上在很多地方讲的时候，菩萨除了父母之外呢，其余的连自己的身体在内全部布施的。也就是说呢，布施其他的财物呢是更加没有身心所引发痛苦的。那么就说是这个他这样一种这个身心不痛苦的原因是什么呢？下面讲出世喜得故，主要是他自己出世故就是说是已经安住在出世的善根，他自己有出世的善根。一方面讲的时候呢可以说是这个佛陀不开许这个圣解行界的菩萨做布施一方面是不开许做身体布施的。因为那个时候呢还没有证悟法无空性，或者说呢布施的习气尚未成熟，所以说在这样一种一般的情况下，布施自己的身体会引发强烈的疼痛在引发强烈疼痛的时候呢容易对自己布施善举升起后悔心。那么我们知道呢我们在修持布施的时候，只要内心当中对自己所做布施升起一念后悔，那么整个布施的善根全部摧毁了，所以说你这个事情就算白做了，没有就说真正布施的功德。也就是说呢，佛陀为了使这些菩萨呢真正能够顺利的行持这个布施度，所以说遮止凡夫的时候布施身体。当然如果大悲心非常强烈，通过大悲心可以压制这个痛苦不生后悔的话，这个也是可以的，有很多特殊例子可以说是可以寻找的。也就是说真正的施身呢可以说是在这个出地的时候。那么现在凡夫人的时候，有的时候可以布施身体的一部分布施身体的一部分呢，有的时候认为可以安人可以说可以就是说不生后悔或者很欢喜的话，也可以说是施身。比如说现在不是有一种献血嘛，那么像这样的话，如果说是这个通过献血的方式，实际上呢也是一种施身把自己的身体一个部分，像属于自己的一部分呢布施给这个其他人，这个也算是一种一种施身吧，布施自己身体一部分。所以说自己首先考虑好布施完之后呢，绝对不会升起
起后悔心的话，那么在现在的话也可以做这方面不是不能够做的。所以说呢，有些时候呢是可以的，但是呢这个地方有的时候讲施身呢，它主要是布施眼睛啊，或者说布施头颅手脚等等这些方面的话，一般是很难做的。但是因为菩萨已经获得出世善根的缘故呢，所以说呢他根本不会升起这个痛苦心，就是身体的痛苦和心的痛苦两种痛苦都不会升起，就因为出世故。那么这个出世是通过什么安利的呢？就是讲喜得故。那么因为这个菩萨升起很大的欢喜心所以说呢就是说安利出世的善根。那么一般来讲的话，在出地的时候得到这个极为欢喜，就是说积喜地一方面很多方面可以安利吧，就是说是从他靠近佛地或者成为佛弟子等等都可以说是这个安利这个积喜。那么这个时候呢，也是因为安利得欢喜的缘故呢，安利出世。那么这个喜得的因是什么呢？其苦，这个方面其苦呢，就是他喜得的因。那么为什么说其苦是喜得的因呢？这个方面讲菩萨他自己可以说是为了度化众生而升起这个痛苦故意升起痛苦，就是在一方面讲，在这个因地的时候呢，他故意升起痛苦，所以布施可以说种种的财物，在一般的世间人看起来，这个是一种引发痛苦的事情，不是一种引发安乐的事情。但是菩萨呢，就故意可以说是不堪忍众生的痛苦，如是呢布施给他们，或者说布施自己的这个手脚等等，如是其苦，这个方面就是这个获得欢喜。第二种其苦呢是无上这个其苦是无上，就是说我们这个其苦呢，就是可以从两方面讲。一个方面是从因地他修持这些难行苦行的时候呢，他是升起痛苦，好像是升起痛苦的方面。第二个方面呢，就是说是这个在登地的时候不施一切妻儿等等财物，不施自己的这个头部手脚，在一般的人看起来这个是一个其苦这是一种升起痛苦的方面。当然这个是完全是这个别人他认为的，菩萨相续当中呢是没有这样的，所以说呢在通过这个别人的相续安利这个其苦也可以的。那么这个方面喜得呢主要是其苦，那么是无上，其苦是无上，是通过这个一系列的这样一种这个推理呢，就安利菩萨的布施呢确就是无上的布施。为什么讲无上呢？因为一般的声闻缘觉世间人根本没有这样一种这个欢喜根本没有这样欢喜，所以说呢是一种这个无上的，或者说一般的世间人和声闻缘觉根本不会通过其苦的方式来获得这个欢喜的，所以说呢菩萨这种方式是无上的方式。确是一种无上的方式，他为了满足众生的利益呢，故意自己升起痛苦，自己承受痛苦，所以说这方面完全超胜了世间人和这个二乘，因此说呢是无上这个安利。这个宋词呢就讲到了这个菩萨他自己这个做布施的时候呢，他的这个他的一系列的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功德。那么下面再继续讲，其者一切得喜非大喜，菩萨一切舍喜比喜大故。那么这个宋词主要是比较其者和这个施者二者之间的这个欢喜哪一个大一点。那么就是说按照一般的情况来讲一般的世界上的人呢，就说是这个可以说是布施和这个得到这样一种这个资财的时候呢，一方面讲就说是这个乞丐乞者他的欢喜要大，那么就是布施者他就没有这么大的欢喜没有这么大的欢喜。所以说从这个方面呢，就讲世间上的人是这样的。然后呢，就说声闻缘觉这方面呢，声闻缘觉在做布施的时候呢，虽然可能就说是也有可能和这个布施者和这个受者呢，它同等的，但是真实就是布施者的欢喜能够超胜这个乞者呢，唯一是菩萨。所以说呢，这个宋词呢就讲菩萨他自己得到这个极大的欢喜。那么首先讲这个乞丐他的这个他的心理状态，或者他得到欢喜的状态是怎么样的呢？乞者一切得喜非大喜。就是这个乞者在菩萨那个地方呢，获得他自己所想要的一切资具一切得的意思就是说在菩萨那个地方呢得到了一切自己所欲之物。这个时候呢升起欢喜心，因为菩萨呢一方面讲的话就累劫修行，所以说有的时候呢具有很多这些这个比较这个高档的东西，或就是说菩萨什么都愿意给，所以说在菩萨那个地方呢可以得到满愿，或就是说菩萨在布施的时候他态度非常好，所以说呢这个乞者在菩萨那个地方得到布施物的时候呢内心也是非常欢喜等等，反正呢从方方面面可以升起很大的欢喜心。但是呢非大喜他这种欢喜心呢绝对不是这个极大的欢喜心。
绝对不是其他的欢喜心。这方面当然就说是这个非大喜呢，是观待菩萨这种这个大欢喜而想的。实际上从当时他内心当中，他自己内心当中的所需得到圆满的时候呢，菩萨把所有东西赐给他的时候呢，应该说他是升起很大的欢喜心的。但是呢，主要是观待菩萨来讲，他这个不算真正的大欢喜。菩萨一切舍，喜彼喜大故。那么菩萨呢，一切舍施一切都做施舍。那么就是说，祈者向他求一切东西的时候呢，他全部都给全部都给，没有什么可以说是这个自己用旧的或者就是说这些这个不要的东西或者是价值低廉的东西不是从这个方面讲一切舍的。然后比如说我们看过这个无著贤菩萨，就说是这个无著菩萨的传记嘛他无著菩萨传记当中就写得很清楚，37颂的作者。那么就是说乞丐要东西的时候呢，让他进来，让他在房子里面你自己挑你想什么要什么就拿什么。像这样的话，别人来看到去的话，没有什么拿的，不是把那个盘子拿走了嘛。所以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就是真正的菩萨的行为就是这样的。所以说一个乞丐在我门口说你进来随便挑我的东西，这个一般的肯定还是做不到的。也就是说，真正的菩萨和这个出发心的菩萨，他从境界上就是有这个层次上的差别就是层次上的差别。但是我们看到这些传记的时候，确实还是做是做不到，但是还是非常感动的。确实这个菩萨就是应该这样的。不是有一次无著贤菩萨他没有什么布施的东西了就把这个传法的垫子也布施了。所以他上次说这个传法的垫子怎么可以布施呢马上就用青稞把它换回来。所以像这样的话有很多这样一种感人的事迹的，这些都是菩萨他修行的时候呢就能够做到这些所以说他是一切就是说菩萨是一切舍的，什么都可以布施的。那么他喜彼，这个喜彼的意思呢，就是说见到这个见到其者，他得到布施物的时候这种欢喜的状态，得到满足的这种欢喜的状态呢菩萨就说是这个喜彼就见他这么欢喜呢，菩萨也升起很大的欢喜心。那么这种大欢喜心呢就喜大故。那么这种欢喜心是非常的非常的大的，比起这个得到这个布施物的这个祈者来讲，他的欢喜心要远远超胜，就是因为他大悲心非常的强烈，他很是想要拔除众生的痛苦那么怎么样拔除众生的痛苦，让众生得到快乐，这个就是他很是思维的事情，他就是想要做这个事情。所以当他见到见到祈者的这个贫穷得以拔除，然后呢得到这个满足的安乐的时候呢，他当下就升起很大的欢喜心。所以这样的欢喜心呢是大悲心引发的大悲心引发的，大家是欢喜的。所以说他的欢喜远远超胜祈者得到菩萨布施的时候这种欢喜，那么就是非常容易理解了那么从这个方面呢就可以知道菩萨他得到大的欢喜心。那么下面再继续讲，祈者一切得，有财非见富菩萨一切舍，无财见大富。那么这个方面也是比较祈者和这个布施者菩萨二者之间谁最富裕谁最富裕。那么按照一般的人来一般世界上的人的这个想法，有财就富裕，无财就是这个贫穷。但是呢菩萨的心态或就是说是从因果的规律来讲完全就说是这个不相同，出发点不一样。所以说呢从这个宋子所体会的和一般的世界上他的心中所想的或者说一再串习的这个所谓贫富之间的概念呢，它就完全不相同。那么首先就讲呢，祈者一切得，有财祈者他从菩萨那个地方呢得到了一切想要得到的东西的时候呢，他已经有财了已经就说是获得了种种财物，非见富但是他自己呢并不能见到这个祈者安利他呢就是真正成了一个富人。为什么这样说不成了富人呢？他虽然得到了这些财产，但是内心当中的这个谦悧心或者对这个财物方面的贪着心没有舍弃，所以说虽然有财，但是也是贫穷者有财也成贫穷者的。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说这些这个守财的恶鬼等等这方面呢，他是守了很多财物，但是他自己一点不享用呢，我们可以说这个就是一种贫穷非常贫穷的人这种财产和没有财产是一样的确实呢我说我一分钱都没有这个富翁呢他守了很多很多钱财，但是一分钱都不用一分钱都不享受，也不上供也不下施，这个方面我们说二者之间完全相同。而且呢就是说是他对财物的执着谦悧心是非常容易引发这个堕恶鬼的这样一种业的。所以说我们在这个格言宝藏当中学习过嘛，像这样这些人实际上在世的时候已经成恶鬼了已经可以说把他安利成恶鬼，虽然他还是人的身份还是属于人道，因为这种业太强了，所以说一死绝对马上变成恶鬼的
所以说有的时候呢，其德虽然从菩萨那个地方呢得到了这样一种这个财富的布施，但是因为内心当中还存在对这个财富的强烈贪着的缘故呢，非见富，所以说根本不是富裕者，完全不是富裕者。然后呢，菩萨一切时无财见大富，菩萨一切时，菩萨把自己所有的东西一个时间当中全部布施光了，布施光了之后呢，他已经处在无财的状态。无财的状态见大富，那么我们就可以见到菩萨他自己呢，实际上是一个大富翁。菩萨他自己能够见得到的，他自己虽然没有钱财，但是他知道呢，我现在已经把这些这个可以说是变化的东西、无常的东西、有漏的这些财产，全部都已经换成了宝藏了。全部换成了宝藏，所以说我们就知道，一个是一方面是一点点的财物，一个是大宝藏这个宝藏当中出生一切所有的这些这个如意宝或者这些黄金白银等等，所以一个宝藏和一点点财物比较起来的时候，宝藏它就多得多。菩萨就能够这样作意现在我通过布施把这些就是说是这个变坏的财物呢全部布施出去之后呢，我自己就获得了大宝藏。一方面从这个财富的艺术果来讲，那么你布施一份东西无情获得100倍这个是格言宝藏当中大家班主达就是说引用佛经进行了观察安利，所以也就是说你能够布施1元钱的话，那么无情就得到100块钱就是这样一种这个缘起规律的。所以说我们说还是说一般的情况下面一般的情况，如果你还有这些出离心摄持或者有这些菩提心摄持、利他心摄持，它的功德更加是没办法比的，就是说一般的情况下它都会无情增长100倍的因为这个就是一种布施的规律。那么从这个财务方面陈述缘起规律来讲的话，它也是就是说见大富的菩萨以后绝对会就是说是拥有无量无边的资财。第二个方面，见大富的意思呢，就是个宝库呢，也可以说通过修持把这些这个变坏的、无常的、有漏的这些财物布施出去之后呢，相续当中遣除了千亿的这个烦恼，然后呢就修持了布施的功德。所以说呢，从这个圣财的侧面来讲获得圣财的侧面来讲呢，也是一个大富的，因为他舍弃了谦利心，没有对财物升起贪着心，所以说断除了烦恼，增长了这个善心，增长了福德。从这个侧面讲是修到了圣缘，所以说呢也是一种大富。所以说我们呢有的时候呢，我们对这个某些财物如果有担子的时候，还是应该依靠这样一种道理多思考。确实多思考了，你自己布施的心就自然而然容易升起来。不思考的话，你就认为我把这些东西布施完，我绝对就变贫穷，我绝对没办法享受了。所以说呢，就肯定不会布施的。因为说有的时候想，如果我突然死了，这些财物怎么办这些财富还不是就是不是我的了。然后呢，就是说这些财富我不布施，以后变坏变旧，还不是就是没有了。所以还不如趁现在这个他还自己还有自在的时候，或者这些财富呢还是比较新的时候呢，趁这个时候把它布施出去，就把这个就不坚牢的东西呢换成了坚牢的这样一种这个种种的财富。有经常这样作意的话，那么就可以对这个布施呢升起一种这个兴趣升起欢喜心。那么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可以说是这个谁是富翁的问题。所以说内心当中能够舍弃一切的担子，他就是大富。如果得到了一些财产他如果内心当中有贪着心的话，他就是一个贫穷者。尤其是从这个布施者菩萨和乞者从两个方面一对比的时候呢，这个方面就是非常的清楚了。那么下面再讲谁得到了饶益呢？谁会升起饶益心？乞者一切得非大饶益享，菩萨一切舍得大饶益享。那么就是说乞者一切得非大饶益享。那么乞者从菩萨那个地方呢得到了自己想要得到的一切资具的时候呢，非大饶益享，他就不会就是说认为菩萨是饶益了他菩萨是自己的大恩人。这个方面就是说升起大饶益享呢，从乞者他自己的侧面来讲是不会升起来的。当然就是说是不会升起来，这个是从普遍的侧面讲的。当然不否定有些这个乞丐从这个菩萨那个地方得到这些布施之后呢，他会认为菩萨就饶益了他，菩萨是他的大恩人等等等等，这方面肯定会有这样一种这个想法的。但是呢有些时候就是这样的，他为什么有的时候说这些人为什么变成乞丐呢？为什么变成乞丐呢？一方面很大的程度就来自于上一次的时候呢根本没有布施过，通过布施的这个他的业呢就是堕到恶鬼，然后从恶鬼再出来的时候，通过这个等流果，通过这个等流的这个果呢，他还是他的内心的状态吧。一般的乞丐他内心的状态呢
很难的升起这种感恩戴德的心。真正感恩戴德的心是很难以升起来的，他就认为应该拿，反正就是说是我就是这样的，我就是就靠这样一种这个乞讨过活的。所以说当别人给他的时候呢，他也是无所谓的一种这样的心态，很多时候呢是容易产生这样的心态的。所以说在从这个侧面讲的时候呢他就是说是得到的时候呢，非打扰一想，对这个布施者菩萨呢不会升起这个大扰一想，他认为很自然，很自然。尤其是菩萨呢，他自己就说是经常喜欢布施，经常喜欢布施呢，那么我从他那个地方得到一些呢，那么很正常的，不是说是做了一个这个大扰一想，也不是会做一个大恩想，所以说这个是一般的这个乞者的心态的。那菩萨的心态呢，菩萨一切舍得大扰一想，那么菩萨把一切全部布施完之后呢，把自己的所有的资具布施给了这样一种这个众生。照理一般的世界上的人会这样认为，肯定这个菩萨对他的对这个乞者的恩德非常大，菩萨对他做了很大的饶益，一般世界上的人都是这样的。但菩萨呢不会这样想的，菩萨不会这样想。菩萨怎么想呢？菩萨得大饶益想菩萨把东西给了别人，他反而认为是对方饶益了我，对方是我的大恩人，像这样的话，他就是从这个侧面呢，就是做了这个观察。当然，这样一种这个修法不是说是这个不是说非常的这个可以说是怎么说呢非常就说是不情愿方面进行观想的。也就是说，在佛经当中，在双经当中，必须要这样作意。所以今天我就故意这样作意一下，他饶益了我。当然，这样一作意的时候呢，一方面不是不对的，也很对。但是如果内心当中这样一种这个心态没升起来的话，即便是这样作意他都是这个非常勉强的，很勉强。所以菩萨他就很自然的升起这种心态因为他修行已经上路了，或者说他已经获得某种果位的时候呢，他就想这个乞丐这个乞丐呢是我圆满布施的这个对境，是我圆满布施的对境，就是因为这个乞丐这些乞者呢才圆满我的布施。如果没有这些乞者，我怎么样圆满布施呢？他就会这样想。确实呢，这个就是一种这个又是一种殊胜的这个修法的一种殊胜的修法。通过这样的殊胜的修法，比如说现在我们能够学习，能够修持的话，从一个方面讲能够打破我们的我慢。就是说我们认为就是怎么样的了不起了不得，但实际上呢，从因果的规律来讲，如果没有布施，怎么圆满你的这个布施的布施的这样一种行为呢？布施的业怎么圆满呢？不圆满这样一种布施，你的福德怎么增上？福德不增上，你的菩提心也增上不了。所以说呢，从修道的侧面来讲就说是对方饶益你，而不是你饶益的对方。这方面的作意呢，完全和世界上的作意不相同的。所以说，总的佛法和世间上的世间的这个侧面来讲，本身就是不相同的。本身不相同，所以说呢，有很多地方讲，那么佛法的作意全部都要和世间法的作意全部相反，彻底相反过去了，才可以获得解脱的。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知道呢，一般的共同的佛法都是这样的，那么大乘的佛法更是这样的。我们可以这样想，那么菩萨他圆满布施度，我们说菩萨圆满的布施度，那么根本没有一个布施的对境你说你修了布施，那你对谁修了布施呢？对谁都没修布施，所以对谁都没修布施的话，实际上你根本没有办法圆满布施度的。所以说就是因为有了这个乞者有了这个对境，那么就说是把这个财富布施给他，圆满了一次布施的功德，再布施一次又圆满一次布施的功德。所以说在很多劫当中，一个无数劫当中这样行持，逐渐把自己的这个头目就是手足等等全部都可以布施的时候呢，最后就通过这样一种这个布施圆满这些布施度而登地。所以说很多时候也是这样的，菩萨他就是深深了解这个问题，也就是说菩萨对这个大乘的这个教言呢非常的熟悉非常熟悉。因为他非常熟悉的缘故呢，他每次布施的时候呢，他就是把对方观想成这个对自己做饶益的人，就对自己做饶益。所以说呢，菩萨一切舍得大饶益想，他根本不会生气我们，或者他对这样一种众生呢会非常的这个恭敬。一方面对这样一种恭敬的，所以说第二次布施的时候呢，他会自然而然呢用非常恭敬的态度，很恭敬的态度呢，就说是在这个布施财物给他的，他就因为对方就是恩人，就是饶益自己的人，圆满自己布施度的对境，所以他自己在布施的时候呢就是很恭敬。有的时候我们是说在经典论点当中讲布施的时候恭敬，一方面就讲的话就是说不能够伤别人的心，这个侧面讲的。但是从另外一个方面讲呢，因为就是说菩萨他见到了这个得大饶益就对方能够饶益自己，所以说呢对自己的恩人肯定是很恭敬的不会就是说随随便便来呵斥等等都不会做的。所以说只有明了了大乘的佛法，才能够从内心深处接受到这个事实。
内心当中才能够自然而然愿意去行使这样一种修法。所以说这一切呢，一方面是对这个布施的赞叹，一方面实际上也关系到了这个菩萨平时的修法，就是我们平时怎么样去通过这样一种作意去修布施呢？就通过这个方面来修持。所以说这方面就是非常关键的。这个方面就讲到了菩萨得大饶一想的这个问题，然后下面再讲这个其者自在取如取入旁果，菩萨能大舍，愚人无事事。最后这个宋词呢就赞叹菩萨的布施呢就是说是绝对是不共的，其他的人都没有办法做到这一点菩萨能大舍方面呢，其他人都没有办法做一点。那么首先讲其者自在取如取入旁果。那么这个入旁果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在这个路边上呢，如果有一棵果树的话，路边上有个果树，那么这个果树上面结了很多这样一种果实，结了很多果实的时候呢，这些路人他就会在这个走口的时候呢，见到这个路旁这个果又是没有主人的，所以说他自己就随意的摘取随意的受用这样一种路旁的果实。那么这个比喻就是这样的，其者自在取的意思呢，就是说其者他对菩萨的这样一种看法，他就知道这个菩萨呢所有的财物都可以布施的，所以说呢他取这个菩萨财物的时候呢，就犹如取路旁果一样取路旁果一样，就是说随意的受用菩萨的种种财物，就是真正的随意受用菩萨财物。所以说这方面讲其者自在取如取路旁果。然后我们可以知道这一点呢，在落到哪个地方呢？这个宋词不是在落到其者他怎么样就说是这个可以随意取菩萨的这样一种果，他的发心是怎么样的，他的行为怎么样的，他有没有过失这方面都没有这样从这个侧面讲的，没有从这个方面讲，就这个方面还是突出菩萨他自己的这个大舍的心菩萨的大悲心主要是从这个侧面体会的。如果菩萨没有这样大悲心，菩萨没有这个大舍心，能够做到这个如取路旁果吗？就是我们的东西别人来取路旁果，这个方面肯定不行的。所以说我们没有大悲心，别人一动一下我的东西，马上你干什么？现在这是我的东西，不要动了。这个方面就是说是根本有执着的时候呢，有悲心没有悲心的时候呢，就做不到这一点。所以说呢，菩萨能够做到让其者自在取如取路旁果这样一种事情呢，说明他自己有一种非常超胜的大悲心，就可以说他对这个财物呢彻底是放下了的，他对所有的这些资具这些财物呢全部看破了，全部能够舍弃。所以说呢，在这两种心态的前提下面呢其者就能够自在取如取路旁果一样。那么后面讲菩萨能大舍，愚人无事事。那么菩萨能够做到这么大的布施愚人无事事，其他的人呢根本没有这样的事情，做不到这一点的我们说世间人能做到这一点呢，世间人做不到这一点的，能够将自己的资财少许能够布施都不错了确实都已经不错了，所以说呢根本做不到成菩萨这么大的这个施舍。那么二乘人也是做不到这一点，虽然二乘人他自己知足少欲知足少欲这个方面呢可以说是有相似之处，和菩萨有相似之处，但是真正的就能够大舍或者大悲心发动去让一切众生随欲取资具的话，这个方面的话也是这个做不到的事情没有这个习气。也就是说他就是说这个二乘他没有这个习气。那么一方面讲的话，前面我们说过，这个菩萨他自己能够大施舍，主要是能就是说现证的空性，但是呢声闻和缘觉也现证的空性，他们也现在呢完全彻底证悟的人物，但是就没有见到这些声闻缘觉以身体做布施的等等这个情况的，并不是说是完全从这个现证空性方面讲，这个习气太弱了。就是菩萨一个无数劫当中呢，就是说串习布施的习气，所以他自己能够做得到，而这个二乘没有串习，所以他做不到这个。所以如果能连二乘都做不到的话，那么世间人更加做不到。所以说真正能够大施舍的话只有这个菩萨，愚人呢就是根本做不到这一点的。菩萨能够这个完全做到这一点。那么这个地方也是讲到了这个如取路旁果路旁果和真正的做比喻的时候还应该了解一点呢。这个取路旁果的意思就是说是菩萨，因为这个习者他了解到菩萨就说是这个什么都能够布施，没有任何单子，所以说呢他是要什么都能够拿得到。那么是不是说根本不需要争取别人同意，然后我去取路旁果？当然我比如说我们就对哪个人的时候，我对他有信心，我认为他是菩萨
他肯定是菩萨，反正我去拿到东西随便拿，就是像这个地方讲取路盘果一样，取路盘果不需要去针对争取谁的同意的，所以随便去拿，这个方面不行，这个方面肯定要犯一个道戒。所以说呢，虽然就是说菩萨没有没有执着，也许真正的根本戒不一定会犯，但是呢，就是对境太严厉了。你通过道心去取的话，他的这个对圣者去犯这样一种过失不犯根本戒，当然的过失相当严重的，对境非常严重。所以这个方面的意思就是说是，反正你需要就能给的意思也就是说你还是要争取他的同意的。要真的他的同意方面去拿的话，他给你的话方面就是送给你的，所以说你不需要通过发一个道心去取他的东西，这个是没有必要的。所以这个方面呢，必须要这个了解它的比喻和这个意义之间的微细的差别，这方面一定要了解的，否则的话以后也许就依靠这个校正呢这个宋词呢就随便去取别人菩萨的东西的话，这个方面肯定是这个很大的过失的，所以这方面不应该这样做的。就是说菩萨他自己的什么都跟布施方面，反正你叫他可能给，这个侧面进行讲的。那么下面讲第4个科派呢，比如说精进功德分二，一略说二广说。也就是说前面还有这个讲的时候呢，这个布施呢主要是举例宣说的，我们写的这个科判当中是讲举例宣说，实际上其他的持戒或者说是这个安忍、精进、禅定、智慧很多功德全部可以类推的。所以说呢，科判当中也讲举例单单是把这个布施做一个例子宣讲他的悲心非常超生的缘故呢，他可以这个圆满的行持这个布施拔除众生的这个痛苦。那么持戒乃至于智慧之间呢，都是这样通过大悲心摄持，所以说菩萨的这个修法是极为超胜，这块是比较了解的。那么下面再比如说精进的功德这个呢有略说和广说两个方面。首先第一个是略说，那么略说呢，实际上下面这个颂词第一颂应该就放在这个略说这个地方就是这个第一个颂词，圣因一业种对治等义故，如是6种义精进有差别这个颂词呢就放在这个略说的这个后面。那实际上这个就是和藏文对得上的，这个都是略说的侧面进行观察的。那么下面呢再按照这样一种这个6种次第呢逐渐进行观察抉择。那么在这样一种略说当中呢，就讲到了6种义精进宣讲菩萨的这个殊胜的精进的功德。那么6种义呢，就是颂词当中第一个圣就是第一种因，就是精进非常超胜的。第二个呢就是讲因就是第二种义，为什么说这么超胜呢他讲他的因。第三个就是就是依止意思，那么所有的善法依止精进而发起的，这个叫做依止。那么第4者就是业，那么这个精进的业有哪些第5个这个种呢，就是讲这个精进的种类到底有多少种精进。然后呢对治呢就是通过精进能够对治种种的这样一种这个烦恼能够对治种种烦恼等义故。像这样的话有这么多的这个不同的侧面进行观察，如是6种义精进有差别。所以说呢，也通过6种义呢宣讲菩萨的精进和一般世界上的人和这样一种这个深入圆觉的精进呢是觉得有很大的差别的。所以呢就从这一方面呢进行观察的。也就是说，我们如果从6种义方面通达的这个意义的话，那么我们对大乘的精进大乘菩萨的精进呢，就会有一个很深刻的认识。那么有个很深刻的认识之后呢，那么就对照自己了。那么现在我怎么样的呢？我认为我自己很精进，怎么样？但实际上有没有做到这些？如果没有圆满这些条件呢，还不算是这个精进有差别方面的，还不是说是真正和其他的二乘世界上有差别方面。就是说，真正的和其他的精进有差别呢，就是通过6种义呢这个凸显的6种义的凸显。所以一方面我们要学习，我们说这个大乘的菩萨的精进有这样一种6种功德，一方面这个也是自己修行的标准自己能够精进的这个准绳就是这个。当然刚开始的时候不一定全部做得到，但是首先第一步呢全部要了解全部发愿要行持都要行持，反正自己的这个能力什么时候成熟的，我就要按照这样一种精进去做去行持。这个方面的话，就是这个有一种这样一种这个向上的心，有一种向上的心呢，就会推动自己呢就是不断的去精进的去这个追求。所以还有一层这样的意思在里面的。那么下面首先讲就是这个第一、第二、第三，那么就是前3者呢就这样观察的。那么这个下面呢这些这个总说和略说呢和藏义方面呢稍微一些开头方面不同，意义呢都是差不多的，但是呢这样归属方面呢有稍微不一样的地方。那么我们按照这个唐义讲的时候呢，白法尽为上，尽亦是圣因即得诸善法尽则为依止。
首先讲第一个呢，就是讲圣就是第一个字就是超圣就是个殊圣，白法尽为上。那么白法尽为上呢，是所有的白法。那么的白法前面讲过，一般来讲的话就是指这个善法，但是在这个论点当中，这个白法一概全部是菩萨的这个善根。菩萨的善根就是不共的白法不共的白法方面，它是可以这个现证大菩提果的。所以说呢，这方面呢，就是说这个白法尽为上它就说是这个精进为最上的。精进就是最殊胜的，所以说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呢，就是讲这个可以说是这个第一个方面就超胜，所有白法当中精进最为超胜从这个方面进观，这个方面就是这个总说的。然后呢，下面讲它的因为什么说是一切白法当中这个精进最为这个最上呢，最为殊胜呢？而没有讲禅定，没有讲智慧，为什么是这样讲的呢？下面讲它的因，进一是圣因。那么因为这个精进呢是这个殊胜的因，那么这个圣因呢，我们可以理解是什么样的呢？这个圣字就可以理解成这个禅定和智慧禅定和智慧也可以理解，或者说是这个安利这个它第一个殊胜或者上的因呢，也可以理解把精进呢安利成这个殊胜的因，或者把它安利成这个殊胜就说是对治的因。殊胜对治的因，我们也知道在所有六度当中呢前面也讲过，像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禅定它是诸法之上首，智慧诸法之上首。所以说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就是说禅定和智慧两者此观双运的缘故呢，它是最为殊胜的。而真正要升起这样殊胜的善根的因是什么呢？就是精进。如果你缺乏了精进，你虽然说禅定是诸法的上首，你没有精进根本升不起禅定。然后呢，虽然说这个智慧是诸法的上首，没有精进根本生不起智慧来。世俗智慧也好，就生一地的智慧也好，还是老一有形的智慧也好，反正呢哪一种智慧都生不起来的。因此从这个侧面讲，进亦是圣因精进就是升起殊胜功德、禅定、智慧双运的因。所以说呢，他就说是最上的，他就是最上。然后下面讲这个依止依止呢，即得诸善法尽则为依止。那么我们好像看起来这个因和依止好像没大差别没什么大的差别的。一方面说这个禅定和智慧呢，它的因呢就说是这个精进；一方面呢，一切这个善法的它的因呢或者它的依止呢也是精进。所以好像就说是这个就是意义方面很接近的，意义方面很接近。所以一个是这样因方面讲的，一个是从依止方面讲的。从一个侧面讲，我们就说换了个说法，但是从哪个地方去区别它的就差别的，我们可以把因和依止这两个都理解成因都理解成因。只不过呢，这个第二个方面是圣因它主要是升起禅定智慧的因，从这个层面讲的。然后呢，即得诸善法尽则为依止呢，其他的一切善法其他的所有的这些这个禅定和智慧以外的这些善法的升起呢，也是依靠这个也是必须要依止精进，依靠精进才能够发起来的。比如说我们的出离心这样的善法呢，你必须要依止这个不断的观修不断的这样一种这个积累资粮才可以升起。那么呢，菩提心的这种善法要升起来呢，也必须要善思维，或者说要修持它的这个正行等等等等。这方面的这个善根呢，都要不断的精进积累这一个菩提心的善法呢，才能够这个升起。而且这样的话，不断的增上也需要精进才能够增上的。所以说其他的善法可以说尽则为依止也是说依止精进而生起来的。所以说呢，这个精进呢，就是这个精进呢，就说是功德这个是禅定智慧和一切善法的共同的因，共同的依止处。从这个方面呢，必须要了解精进呢是非常这个殊胜的。然后不但是说是这个在菩萨地的时候就是这样，那么在现在的时候，尤其是精进这个必不可少，确实的精进必不可少。在很多地方讲的时候呢，或者是讲这个信心，它是第一个这个立根的标志。真正你自己是不是立根者呢，就看你的信心大不大。所以说有的时候呢，就是从这个信心来区别的，有的时候呢是从精进来区别的。你是不是立根，你看你精不精进。如果你有上等的精进，那就是上根；中等的精进也是中根，下等的精进下根。所以说根本不精进的话，那么根本没办法学佛。所以说有些时候呢是从精进根来区别的，有的时候从信根来区别的。但是我们就可以从一个侧面来讲的时候呢都可以，确实可以，确实哪一个都不行的。我们说如果现在来讲的话，我们现在尤其是刚入到的这个修行者，刚入到修行者呢，如果一方面那些当中的福德质量又微薄，罪障又深重，再加上一个懒散，那怎么样升起这个功德呢？没办法升起功德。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内心当中的福德浅薄，可以通过精进的圆满。然后呢，罪障深厚呢，可以通过精进的忏除。反正呢，就说是有了精进的话，什么都做得到确实做得到。尤其是现在又有这些这个指导的正法
啊，这些全部都是可靠的这样一种佛菩萨的佛菩萨的经教啊。像这样的话，也就是这个经教就是我们精进之处。我精进的时候依靠的这个对境就是这个，如果没有这样一种这个殊胜的经论作为我的指导的话，那我就是瞎精进邪精进。像这样的话，精进很长时间没办法得一个果，但是呢，这些经论呢就指导我的一个方向，它就是个明灯一样。就是一个明灯一样。比如说一个人他的这个可以说是勇气非常的这个超盛，他就是说是这个他就说体力也好，然后呢瞎跑一顿的是没有一个目标，所以根本跑不到目的地的。然后呢，如果有个目标，他也是有精进的话，很快就可以跑到目的地去的。所以说我们就知道这个经论，它就是指出一个我们奋斗的目标，从哪个方面去精进，精进的方法是什么。这个方面一一指出来，之后呢，我们一方面发起一个精进，一方面又有这样一种正见作为摄持的话，那我们在很快时间当中不具备的这样一种这个善法功德这个福报智慧全部都可以积累起来。那么就以前具备的这些障碍、这种烦恼这些违品全部都可以尽灭。以前得不到的这个圣果全可以获得，全部是来自于精进的。所以说如果在现在还要懈怠的话，那么可以说是连往生可能都估计没有希望的。我们在说很多真的很多这样一种解脱的这个因当中，我们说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是最便宜的，或者就是说是它的这个门槛是最低的一个善法了。如果缺乏了一个相应的精进的话，连可能这个都不行，这个都做不到。如果一旦再错过这次机会的话，那么看以后再流落到三恶趣当中再变成一个边地的人那就更难以解脱了。所以说呢，如果要获得这样一种这个解脱的话，就是必须要发起精进。有了精进的话，自己的现在一些戒布施或者一些善根可以修持，然后临终的时候通过这个今生的精进呢，就可以顺利往生极乐世界，然后获得解脱。所以说呢，我们现在必须要认清楚精进。为什么弥勒菩萨要在这个讲六度之后呢，单独把精进再挑出来再讲就是别说精进的功德呢，实际上要鞭策这些学法者，尤其是末法时代的众生呢，千万不要懒散一懒散的话，很多功德就全部失去，很多过失全部升起来。所以说呢，在这样一种前提下面，环境又恶劣，就没有这个解脱的希望了。所以说如果现在能够发起一念精进的话，那么就还可以获得解脱的机会。所以这个方面是必须要了解的。今天讲的这个地方